你看投下去，你看大家缺电，所以讲缺电要缺水电，对，所以这就是吼，你这边啦吼，这个我看着 YouTube 内底咧讲这个人类生存的历史，哦，阮较早的人吼，拢是哦，拢种地啦，较平常较顺应自然啦。哦，即摆就要为着生活，所以就咧开发即个树啦，树了污染啦，污染了，无袂排排了，即摆就开发药啊，互食，药啊疗伤啦，疗伤啦，医生啦，叫你来找药啊，我就做这财团，这人循环嘛，恶性循环嘛。哦，倒这个中间嘛是相像安尼，产业就需要水，水有我水都拢无够啊，迄个风水机。落水遐倒啊，我都开发啦。高水期阵地下水也无啊，我都开发啦。所以恁产业界吼，就爱相濡以沫啊。多年啦，大家都出走了，对，可能相濡以沫。台湾人就是安尼教会，台湾人就是安尼教会出来，恁爱忍耐，所以台湾人是真正韧性做慈善，做迄落出来，这水利工程师吼，有水辛苦有水嘛。所以大家讲水利工程师大家足无闲，无闲大家就体谅伊啊。结果毋是啊，人水就本正，个爱咱咧超大。结果你啊，卖假，卖四晒，安尼就对。你做水利，你也想讲，我若好水，我辛苦的物件，讲遮个工程，我就免遐拼命拼死。咱落雨的时阵，我免外口你落雨落遐大，对冒着生命危险去看看淹水，这个桥梁是会帮伊会断伊安尼，你若做了好，你放过来，伊会建洪，你顶悬就甲水救来，桥伊就无啥水啊，这也是小可嘛，对不对？你水利工程师就会使安来过，变做一个逻辑啊，所以咱台湾爱另外思考，爱救这个工程师，伊这思考讲原来就是安尼啊，你你啊，课刚刚是要带这个，你大家不要死哦！我课刚我盖固有的这些思想，伊较早大陆中国的思想就是治水方式较无共啊。所以即摆各种的考试题目，你上网络看，我头摆讲遐有变做一个考题对，慢慢教育。这观念是导入正确观念，资讯的套用。因为这个逻辑简单啊，因为你10年来，大家拢教要去用水啊，给咱怎啦结果10年来10年嘛拢讲太了。你改变一个看，你无相信我，你改变一下，我就改变一个顺序尔。你若是讲你明年就要再执行，这最简单的道理，而且只是一个操作的方式而已，对不对？一江春水咱一江春水都像灯油，咱多变嘛。我们春天没有水啊，夏天还有水啊，多变嘛对，所以因地制宜啦除了咱台湾本下的这个宿命，不要让它对待改变，只有你自己最清楚，我都可以记得。这个请教这个问题就是讲，你有一个科学叫山水一生的，这是啥物件？我唔知，敢讲一下好无？山水一生的，较早水利工程师就是讲要安怎把这个洪水排掉，所以早期咱这水利师傅是咧做排洪的工程。这个水排掉，水利工程师就要把这水捞起来，所以水利工程跟水质工程爱合在一起，合在一起，或者同样讲，我要利用水蓄水地下，还可以增加水资源，减少洪水，减少所以这水利工程水质工程就会地面水甲地下水是一体，地下水就你个天然水就好啊，你是先讲那么个字人讲井水不犯河水是错误的，地下水安怎来？地下水就是地面水，对，井水。既然是地下水，是地面水落来，所以就是一体的。所以地面水甲地下水爱做伙考虑，你共同体啦。第三水就是讲水量甲水质，水量是台湾经济部咧管，水质是环保署，环保署咧管，各司其职大家这个无人去管，所以水质甲水量你爱同时去兼顾你都有水量，比如讲这个洪台天遐大的水量，水足济，但是水无法通吃，水是歹。
水捌哦，一个水公司，哦，这个水我这无啊，但是你是广播收的，但是最近哦，环保署一政策。对啊，饮水要湿盐，湿的水之后水的来源，知道它的源头在哪里。对。好，那另外我这再请教我们那个院长哈，那就能讲说我们经常听到，我们只听到地下水，大部分的人都没有听过什么浮流水，那不是专业。那到底这两个水，地下水有什么不同的地方？这样能够解释一下。所以这浮流水的可能就生态比较，所以我刚刚在讲哦，山水的地面水跟地下水要合在一起，水质水量要合在一起，水利工程啊、水质工程，哇，这个叫山水，一生的是要考虑到生产生活生态生命啊，这四种都是共同的，所以说叫做一生哦，叫做一生啊，一生的这个这四行哦，这个浮流水，浮流水是潜在浅层的地下水，就是土面下骹的浅层水。一个地下水怎么会水？是地下水是，因为那个是水的一种啊，对，地下水层就无地下水啊，为什么这个分做遮侪物件？这就是不搞混，这是水文专家水文的人的专家伊甲分类，哦，伊甲分类，因为要研究这个水的原理啦，所以地面水会流的速度较紧，速度较紧。啊，流落较浅层的，吼，伊就叫做浮流水，啊，伊个flow。啊，下骹要落落就转换成，所以说伊就分层，啊分层哦，咱即个水利署就甲分做伊要开发内底要申请的单位。比国外，欧洲，我头仔咧讲啊，地面水甲地下相通的啊，所以一个单位咧管尔，啊水干咱一种尔，套咱分做三种，对不对？所以分做三种，大家就无咧管。第一种地面水，地面水你开发时阵中央咧管。第二，地下水地源管，因为你抽地下水地源咧管，吼。啊，但是拢是拢迄个，拢是迄个国家资源啦，吼，是拢是政府，但是分做中央甲地源管。第三种浮流水，哇，浮流水你若变做潜入到地底下，变做地下水，你咧开发迄阵就变做地下水地源管。啊，你若走咧，顶管，你个中央管。啊，这地下浮流水做对哦，走来走去啊，啊，伊水也袂晓讲啊，我这个名叫做这是要走咧地水，所以走地面水去，所以歹管。但是中央伊就搁定一个浮流水，伊个调咧管这个水，哦，伊当然伊个水利方面就真啊济啊，哦，浮流，所以要用水的人说，到底要是要甲啥物申请啊？对不对？我举一个例啦，水吼，其实水是种的啦吼，水就是水，吼，对，迄个欧洲欧美啦，水就甲一个单位咧管，吼，啊，台湾就感觉讲迄个水的啊，浮流水，对，啊，浮流水伊若讲吼，潜伏出来流到溪里面，就是伊这点水，啊，这流就是迄个单港溪，单港溪是较早迄个爱寮溪。东北往西南流动的那个变状河溪，那像迄辫子安尼，然后足侪条。啊，这足侪条，因为尾啊土地利用哦，所以顶悬的这个土土地改良，所以足侪迄个河从地下河道都又看不来。但是顶下骹水就是以这个爱寮溪的顶游哦出山口的地方哦流来，啊流来了寮溪叫做东港溪。啊，东溪哦，内底这水就是为地下水冒出来。啊，地下水，所以东港溪的地下水吼，的水源哦，它80%拢是地下水，因为伊是无头溪，伊是无集水区的，无集水区，因为是伫平原花，伊是四面八方，所以即个地下水就是浮流浅层的水流落这溪就变做地面水，所以地面水流来到即个。东港，迄个新园，叫万丹，还有一个港西村，啊港西南河苑，南接即个水上去洪山水库，所以伊是叫做地面水，所以水源是咱中央申请地面水。但是你若讲伫像咱迄个即个南边溪即个内面，
即个鱼洪水，但是这鱼洪水伊是藏伫土骹，你徛即个地下堰梯即个恶菌伫地下做一个堰梯你甲这水吸来，要叫做积水廊道吸来，你是做一个设施伫溪层下骹，吸这水吸去，就做一个水剂，做一个停水剂。面两块面。但是伊是伫地下摕这水，所以叫做地下水，所以水源申请是地下水。代表讲当然迄是地下水地面水，但是这个拢是浮流水。所以浮流水就是讲你流出来地面就变做地面水，然后伫下骹你使用就是地下水。你叫百姓免怎申请你也袂当讲到底这个水是你也无写明对啊，所以就困不了。所以我甲水是讲。人伫国外一种水尔，你才有遐济水到底结果大家都毋知影，都毋知影，过2次，1国2制。搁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讲因为咱即摆盖者即个河床讲即个云栖的问题这采砂石，这对这个水有什么关联无？有关联。比如讲这溪层、溪流，伊本行即个溪层。比如讲优质型比如讲优质型的吧，比如讲一个抗战一个高庭迄溪层的高庭。即摆若要做做环水利工程师要算你就是这个溪层底是安尼溪层，所以伊会使做通风断面。这个落雨，人讲50年、100年的风水频率，拄着这个水，迄阵我是毋是会阴？所以有做堤防，做堤防。对。即摆做愈悬愈溪。愈做愈悬，第一个就是因为落雨落大，哪有回应讲着水的污染？第二就是溪层体悬，所以也污染。所以你得爱增加这个高度。最主要就是要保护咱的叫做河防的安全与保护对象，因为边仔溪内底边仔种种所以爱保护对象了。你若讲。迄个顶嘛都无人，咧大所在伊，所以就较无伫遮来保护安尼。你即个溪层内底，怎么讲？这浮流水就是伫迄个溪层的塘，土地伫遐流。我南下到的话，我这地下水，即个浮流水就较济。较济，因为流的速度无像安尼迄个地面水流的速度遐紧，所以你若落雨了你若溪层高，地下水伫迄内底滞留停滞的时间较久。所以你会使透过，会使过当话，会较济，安尼。所以这是伊这水流的速度啦所以咱会知影这个速度，知影伊的原理。所以你要利用迄阵你就会使考虑讲，我要对种水，对着时阵这水，对另外的水量，你就会使去管理。所以咱工程师就是爱考虑这个问题。所以安变怎用这去形容伊的阮较早去爸风灾时，阮去拿边遐咧采访，我看迄溪床比咱看较悬，水面头对溪落去所以较起来方面蛮多。阮尾啊冻就不用，就自然蒸发量较大去的。所以迄阵水灾迄阵迄个溪层就冻嘛。所以迄个较早南水局有时看哇，金老师，即摆迄阵差不多1、2月迄阵水来到阮高平迄遮水就无去但是最近变成包括水灾了我咱水到3、4月、2、3月还在流，因为你去到老龙溪啦遐刚好迄种溪层一日30、40块拢已经像迄个蒸鱼淹水不行，迄个港口拢要ทับ满啦，因为差不多较早有一条桥，迄个吊桥迄个塔，渐渐了20-30米已经讲无看啊，表示讲即个河床已经顶到迄7米，所以即水水流迄阵慢慢，所以流到2、3月所以浮流水变足济。变足济，所以但是浮流水变济，但是伊较早咧设计即个防洪迄阵是较低的所在咧你只要转过尔，哇！比这下方的所以爱做数据。数据嘛，我刷这，安尼。全面开放，听讲
而且某些政治啊因素啊在。原来我啊对水利对水务啊，有当年来讲吼，这个水准伊的必要性，爱有接管，啊，搁有爱辅助，啊，搁爱有效率。像你顶门啊，像即个爸爸，就说对顶门讲话，差不多11外啊，我运动的这个所借，所以慢慢做，所以大概人在天什么，这线袂走了，叫你看落到悬，啊线就断起来，断起来，就是这个。原来是这样，是讲，啊，你这个算，我叫你讲，你都卖出去，连个人是涂流水都是。真的，对，但是你水啊，就大好阵话，你顶个你流啊，起层悬啊，所以啊，你提防相对变做低啊，所以会好啊，因为对为别伊，所以对这个毛污的伊。啊，所以嘛，引流嘛，水利引流去。也嘛是会使，所以这边都配合。自洪池即摆不用做这个自洪池，自洪池到什么效果？所以像我在咧讲嘛，讲若伊个是安尼个话吼，你伫老龙溪溪一个头，你就做像游泳池安尼吼，有地方做，但是即个游泳池是较早用土条，啊，即摆是用迄个人迄管造到设施的钢管吼，种个人咧啊伊螺丝个大，换迄使到1500米的1米条20米20公分管，换迄水流就大迄伫。就是袂歹，哦，啊！你即摆跟水若大迄阵啊，水若大迄阵，你互你吸来，所以水会降，因为互你听做抽出来，啊，抽出来供应啊，所以你溪是个讲啊，或者叫做利用洪水蓄水地下，就是使节能嘛。即个另外叫做迄个分洪的效果就对了，然后像迄个1、2、3次分洪安尼，我是放地下水来分即个洪。因为地下水甲地面水相通的，安尼有看面，然后我是就袂使有这个使。啊，所以咱台湾就是并不需要原来看到从日本这么是地下井在清理是都市，咱都市我需要这个物件嘛。都市因为你也伫这个水吼，地下水就是讲我会来流来到恁兜，吼，你会使守株待兔，吼。我毋免搁去到迄个山顶吼，是讲你做水库，啊水库了爱去牵伊讲，来到恁兜，来到下游，因为下游吼，伫下游拢是都会区嘛，所以你无可能人住伫山顶遐啦，伊也伫山顶，你著免牵一点仔就到恁兜。但是按即摆迄个都市开发人集中都是伫沿海地平地，所以你伫有水库了爱牵一个管来到才互你用。但是地下水因为山顶流来到恁兜，你著伊也输落啊。啊，输要输偌济，当然来控制。所以伫民国82年到89年吼，伫即个水利署甲即个地调所、中央地质调查所，因有做即个观测站。观测站就是迄个观测器，啊观测器吼伫屏东做57个站，但是因为头仔讲的220公顷做3站，所以有3站的观测器，所以有127套的观测器伫遐观测。所以地下内底水温变化安怎流，啊流偌济，吼啊即摆是不是就雨有降低啊像浮起来，吼伊拢看出来，都看得到。哪像水库内底这水库，这水伫遐你看，吼因为遐有水球，你若去水库看遐拢一个水球，你就看着水变化，你就吸收规诶，啊你地下水你看无啊，所以你就爱这地下水这个观测器，啊观测器吼你会使。吼，即摆拢是咧电脑啊，足清楚诶，你会使吼，即个即口井，吼，啊我伫电脑内底即种水偌济，路通很快过。的那个蓄水量，啊蓄水量济了，你袂使开发，你会使抽地下水啊，你莫搁抽到地下下嘛。较早迄阵是讲民国60、60年代、70年代，吼，伊从以前，吼，逐个用地下水，迄阵也无观测器啊。哦，所以大家拢毋知影，啊，就抽到我第三行慢慢降落，所以水排水迄阵，就知影讲啊，迄个大事不妙，哦，啊了后即摆开始做地下水器，啊观测，啊即摆地下水器就拢做清楚啦，所以地下水的水量，哦，水质，哦，啊，即个地面水拢有啊好啊，所以对大家对地下水开发就较有信心啊，所以慢慢啊，咱。政府哪有努力啦？咱慢慢这个知识啊，较早是老的电影啊，什么新的
教育内底，还是你接受教育，在这个学养过程里面，你了解，慢慢去观念改变。啊，像较早日本人咧设计，这地下这水的运用设计得很好，包括咱从这些观念来讲，你来参观，日本跟咱类似嘛，真的是纬度我感觉类似啊，但他们好像还比较少缺水这个问题，好像感觉到是这样。日本嘛是有减水啊，但是日本吼，因这个用水做了吼，因1953年做了，即摆1935年就开始日本较有做这个地下一体。慢慢做维修，但是这是台湾人是较关注的，较实情做，因为日治时期时阵日本人来做，日本来做，袂歹，所以到那个本岛工作比较累。这个鸟居信平是乌山头水库8.1亿的学长，伊的学长，伊比伊较老，伫当年来伊加3年，伊是读农田水利的。迄阵叫做农业土木工程，伊读4年制。这个鸟居信平是读土木工程科读3年制，所以比伊读较近。土木工程人对这水这调做吼，真较无了解，所以来台湾迄阵吼，对这个嘉南平原的2期座啦、轮座啦，拢是互伊沟通，互伊交流。所以伫这个嘉南大埔跟嘉南平原所谓的水稻的轮作，必须是对那个鸟居信平。咱亲像咱今天这个农作形成一条嘛，听讲要来降水，你若照你这理论是不是？以后你这农作较袂降水，你当要种种较好个。对啊，因为你2500米离遐大水啊，遐好野，吼，有些没有，它的这个调节，它就爱这调节啊，我头摆讲的啊，地下水跟水库的水，对，安尼，这里做调节。咱即摆水利署都对啊，所以大家就欠水啦。大家讲讲钱到做无水啊，生无水，大家就这么修工嘛。因为2500米，所以这个河期阵，大家拢来用这定水，有法度会使减，会使充分的利用。当这水我无干干的时候，我需要水，因为有水啊，我就水就为地面水，地下水慢慢就消掉，慢慢消掉，因为你无补充嘛，慢慢消掉，但是我顶面的水都有啊，水河水，安尼你要对做调节。做调节，做反向的思考啦。咱那洪水比多一个用水的。安尼就袂欠水啊，安尼就足清楚啊。所以洪水期用地下水，雨水期迄阵用水库的水，安尼了就一气，这个四季都有水啊。对，调节。这个道理很简单，那再做袂到。对，因为60几年来，大家就安尼甲伊教，所以大家没有，它都是以水库为主。因为几乎是水库你大家拢看到是一直淤积啊，水了又减啊，你存几公尺啦，怎么就要开始？咱未开始要好好青蛙都看。都要什石蛙就造出来。你看，你得去水库啊，淤积遐大，你今仔要做遐深哦，你无可能，你车要载，一台车20公，你要载出来，你把进入来。你载车来，加讲落雨了，都抢过来。所以台湾较早日本时代，佮国际研究吼，台湾是无适合做地面水库，爱把这水放地下，以做调水，安尼由地下本身水库的量比地面的水库，迄个1000万倍啊，1000倍啊，1000万倍啊，因为你看，咱这4年来到3000公尺，为什么3000公尺？你看迄报告内底，较早叫石油公司啊，伊有大量产值。3000公尺，袂定工过，所以即内底拢是水，水，但是你讲要一个3000公尺摕水来做灌溉，你可能无利益啊。但是你若啥，迄个温泉啊，拢嘛60、70米，温泉就起码600米，水井技术无问题，技术问题。第二吼，即摆慢慢啊，主要是公司我来建议，因为土骹新站水质好。300公尺的水质吼，硬度吼足好，你用对人啉者吼，佮袂健康你钙你爱补啊，对不对？还有个，你若
规个拢是拢无即物件，你来教人就爱搁开始食药啊，你爱有天然的即概念。哦，啊了，你即水加起来100公尺，伊抽伊遐深无人咧抽，啊无人咧抽，哪像巴肚你无放细伊遐积条呀，所以你爱通啊，对不对？啊你若手到有输300公尺输，顶油就会破，啊你无输，你巴肚丢油，你安怎输咧？哦，对不对？所以你若伫下骹站，你抽挂，啊，人就自然会补充，迄水就真顺势，会走落啊。啊你巴肚比你普通是即只，你都要吐出来，你哪会当穿落去？无可能，哦，这就是一个关键，哦。所以即摆自来水公司伊中华，伊高雄遐大兴机做厂遐有一个300亿的300公尺的迄个一个100公尺，但是伊后壁的水的处理啦，性格对成的，对你的投资成本，你后续的维护管理周期拍较紧点的，但是后壁咧水处理啊，收足济，你也免加迄嘛，这个是上。我想一个再去解。对啊。啊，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讲吼，咱像沿海，我听讲你水井盐化，地下水是咸的。啊，这个如果我们不要说浅层的水，较深的，敢会改善？深的即摆目前啊，较早是讲浅层啊30公尺啊，尾啊60公尺到100公尺，大家拢至少计提遮，啊提了我水就走去啦，因为你水抽来伊水啊咸济，啊海水较淡，伊会走入去。啊了了，我即摆大家拢咧提遮，我提拢咸，我来提较深，啊220公尺抽，啊提了我，就大家拢伫进香伫遐抽嘛。所以就产生这问题。是嘛，改变你啊，变甜你啊。对，所以尾啊，即摆咱有人咧做即做地下水人工补助，就是讲头摆讲的大头做人工补助，对水压大就该杀水。哦，杀你大的对吧？因为水压大就该杀水啊吼，所以这头摆讲的中年金融，啊了对即个沿海地区的地层的减化，对才有帮助。会当介绍出去的对吧？对啊，哦，因为水也大嘛，哦，你那你伫准你会使甲这物件滴水啊。所以这个还有补救的办法对吧？哦，但是地层下吼，迄个废物，因为顶面吼淡，你无可能吼水啊嘛干起来嘛。水啦，但是吼，你会使保持伊的地层网络继续，但是水质会使改善，水质改善，地层下陷袂使继续那个使。啊，这浮流水跟咱的地下水层有什么关系？伊就是咧取啊，因为我头仔讲水源是种尔，你第一站抽，伊一定走去走去第二站，哦，啊第二站若抽了过头了，第一站的水走去第二站，啊第三站会走过第二站，因为遐巴肚出枵嘛，巴肚枵迄阵咯，内底无水，下骹水涨去嘛，啊，起起来哦。嘿，因为下骹的水压大，用钱就对了，用钱晚上。你也看种，你也一个水杯啦，一个水杯顶面吼，你也放伫迄个啦，放伫冰箱内底伊磨，所以你一个水管甲落去，伊走袂出来，伊磨嘛，伊无水啊。但是你少用即个水杯啊，放伫迄个日头下骹，伊巴肚碰碰，你一个水管插落去就磨出来，同款道理啊。哦，因为伊巴肚饱迄阵吼，你甲插迄个东西就磨出来，啊你若慢慢消迄阵吼，伊就磨袂出来。哦，所以因为咱台湾水吼是循环的，所以今年无水，人啊咧即摆落雨了，过倒转来，原理就是安尼。哦，伊会补充，因为水是可再生，因为伊会落雨，逐年拢落雨嘛，所以可再生。啊，你若讲是一个石油啦，还是讲一个饮料无啦。嘿啊，讲那个空卖，咁啊，千万了我都做出来。对，啊，空卖了你往就无伊啊，但是这水今年往来了，源源不断，源源不断，哦，所以这是，所以按水吼叫做可开发，研究叫做development，会使开发，但是迄个你若矿脉，拢叫做 mining 就是讲我开矿了就无啊，啊若是水是开发，啊开发了就伊会循环，就是循环，开矿了就循环。我听较早因有人咧厂商咧做什么人这矿泉水，问题在大屿山咧，水讲即满嘛无水啊，我用自来水咧做。
还是迄是水脉关系的。水脉，因为若落雨当然啦，你会看山迄个山径吼，迄个水补充，因为补充入来水伫山边，遐若无地下的污染，当然遐确实较好啦。啊，因为迄个大屿山以下了足济所在吼，以前吼较早迄个时阵吼，拢也无分化炉啊，所以足济垃圾的不垃了啊，搬到平内底啦。所以水一摆，啊水一摆，逐个伫地底啊，就只落摆啊，所以逐个拢着爱潮湿啦，伊啊摕清来底，啊你啊本来伫土骹就清气啊，所以政府着爱去遮污染的土地，伊爱用手啊拨出来。有啦有啦，即摆是高明体啊，较早文化逐个用哪方面做啊？对，即摆已经做清气了。张理事长，你个从你甲中国事情的，应该是。收益良多，今天有报告哈，所以哈，今天哈，我们非常那个很高兴哈，咱代替观众朋友哈，来甲丁博士哈、丁院长哈，请教这个包括咱这上较重要，咱就是空气、水和阳光这些对人身体最重要。咱已经着着一项啦吼，次数就这样但是咱重要怎么叫咱做什么？咱唯一总体讲，咱台湾的水差，那其实并不是这样，只是规划不对。咱哪个规划对，咱台湾其实咱在咧多，咱就给水，我们只要把它好运用，咱是物件欠水的。所以咱台湾还有很多国际上竞争，因为咱有水嘛，水就是资源。那台湾会，咱台湾这水就是钱嘛，因为你看国家要算命，水就是代表钱啊，对吧？所以应该我们台湾是应该很有钱的。那为什么不好好规划？这是咱有关当前好好的思考哈。那当然给你最后欢迎哈。丁院长有来这个机会来了解这物件。那当然希望我们未来有机会能够过来给他请教。其实丁院长伊是讲这水利很重要这水研究到这个伊对艺术伊对这书法美术就研究就深的我们希望有机会能够来给他请教这看另外一方面的这个专长好不好？这个叫似水柔情啊还有水的牵绊爱认识跟那情绪啊那个柔情，必须水是做柔情的爱认识水，所以叫做似水柔情。似水柔情，似水柔情。希望后届阮也过来甲你做专访的时当。有水的。包括你的艺术来甲我分享一下，我感觉社会较侪艺术就暴力之气有降低，大家最重要。对生命就觉得很有意义，好不好？感谢，谢谢。